释放归来的反共意识，重新踏上祖国的土地，他们呼吸到自由的空气。我辈父那个时候我还是个抗美援朝的志愿军呢，我本来我还不想投降的，我真是心不甘情不愿的，所以喝的也杀猪拔毛啊，好嘛，这个。保护建国九村。今年没有了，我看这边也差不多都搬光了。团长，团长，搬家愉快。主啊！